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增加几个不同选项的项目哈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这样子好了，有个性别，性别刚才说，我可以用单选单选按钮也可以换成下拉式选单。所以呢，我们等于说来练习一下下拉式选单。现在我就把这个性别，我给它换成下拉式选单。所以我只要在这个后面，各位只要发觉它反正这样子一大方块，就正好是你的一题的感觉。所以你只要修改，就是按笔去修改。这个网络好像一不用就，哇，我又跳回来，还好。来，一编辑。所以性别它一样又会带进来，只是呢作答方式我现在换了，我要换的是下拉式选单。那下拉式选单其实后面项目是一样的，也让跟我的合取方块是一样，就是那个不是合取方块，跟我的单选按钮是一样下拉式选单。所以我只要这边换下拉式选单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有些人就这时候我想要去按，这时候对不起，你不能按，你按又回到编辑了。因为你目前还在编辑的阶段，所以它这边你也看不到，所以别紧张，这边其实是有完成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增加什么项目呢？比如说我们再来增加的是，比如说呢，我看这里的数字好像好像比较没有适合的。来，我们再来换一种类似多增加的问卷，我们用合取方块好了。合取方块是干什么呢？合取方块的作用是多选题的意思。OK， 像刚才的那个单选按钮是只能选一个，多选一。但是呢，合取方块是你可以多里面选多个。所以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比较喜欢的比如说水果有哪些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比如说第一项假设西瓜，第二项假设凤梨。好，第三，有时候大家注意一下，它有时候会跳到那个上面，就刚才打的又不见了，有点讨厌。好，苹果，比如说呢，我再增加一个。好，香蕉，当然有兴趣你可以再打多一点然后呢，假设 OK 了，按完成。当然你也看要不要必填，你按完成，它就会出现这样子。人家到时候就可以按用打勾的方式 ，OK， 用打勾的方式去打勾。那这时候就可以打勾多项，跟刚才的我们性别是用单选按钮，只能少数几项而已。这只能选一项不是少数项，只能选一项而已。好，然后呢，甚至呢，我们再新增一个项目好了，可以新增什么呢？比如说呢，我们来选日期好了。日期是什么呢？比如说呢，你希望订购的水果哪天送达？ OK， 然后呢，这边到时候可以选日期，然后这边可以选就年月日的部分，然后呢，你要不要时间？如果要时间，你就打勾，它就会出现底下。如果一般来讲，通常比较不会要求时间，当然呢，比如说我举个例子，我们先不要这个好了，我们问人家的生日好了，好不好？生日你要用日期嘛 ？OK， 那就。 假设设为必填，完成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至少有4项了。这个是合取方块，这个是生日。可是呢，有时候你填完4个之后，你发觉说，好像这个问卷怪怪的。生日跟姓名、性别比较相关嘛？
我现在这个西瓜放在中间，感觉怪怪的，对不对？那你想要两个兑换，可不可以兑换？可以哦，怎么兑换？看一下哦，这是一大项哦。各位有没有看到？我这个移到这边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十字的，你就要按着，不要放，往上拖，拖到性别。你只要拖到性别跟这个水果中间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它就预设帮你把生日摆在这个地方，让你看好不好？假设不好，你再往上拖，放在姓名底下好不好？假设这样，放在对，我拉下来一点点，这样放在姓名底下，各位可以看到左边有姓名、生日、性别，这样比较好呢，还是要在性别底下？等到你确认 OK， 放开，至少姓名、性别、生日，可以吗？好，来，请各位再增加2项。